太腻了呢。生活总是搞得人措手不及。老公，80碗海鲜面，来不及了，来不及了，来不及了。过年的去什么训练营？可是我跟同学都约好了，而且爷爷也赞成，我必须去。敢！我们片刻不停地在寻找，到底什么才是生命中最重要的东西？到处飞腾找自己，家乡候鸟的迁徙，因为有你才能找到我自己。还去外婆家吗？来不及了。谁说来不及的？妈妈。喏，知道你看中很久嘞。3年来，他几乎把我们去过的所有地方都写上了我爱你。可是生活中也不能只有这3个字。游戏玩腻了可以重来，为什么生活就不可以重启呢？哎呀，妈妈给你表演一个啊。哇，来快点，还要给妈染头发拍全家福嘞。OK， 这不就开了吗？哎，这车怎么启动啊？爷，你多久没开车了？不久。不久是多久？10年。Start。哦。一边又一边的车，不断的看着眼罩，离不开不行的车头，我们一再重复，我们一再重复。太阳永远都不疲惫，吃头发也不嫌累，新的执着不会枯萎，我们一再重复，我们一再重复。我每年都是我女儿跟我染的。她今年回来吧。爱到底是新鲜刺激的存在感，还是日复一日如鱼在水的不自觉？你好，不知。你好，有什么可以帮您？带我去一个我没去过的地 方。啊，生活总搞得人措手不及，我凭感觉不靠记忆，片刻不停地在寻觅，什么才是最重要的东西？爱到底是最新鲜的自己给的存在感，日复一日如鱼在水池里。当爱能被发现，听得见，看得见，爱的甜蜜都在无形的痕迹。说，说呀，爸。爸，天很冷，路上注意安全。今天天不错，天上的星星挺多的。一直听说这里的日出很美，但是我恐高。今天我觉得我不怕了。好巧，爱口说无凭，但有迹可循。像从不缺席的日出，像反复盛放的枝头。孙女，怎么？别忘了鱼丸汤。爱是路途的珍惜，忘却温习这执着的心。新年快乐。到处飞腾新千里，就像候鸟的迁徙，因为有你才能找到我自己。
自己。爸，新年快乐。新年快乐。鱼丸汤够喝。是幸福的呼吸，还是走过的痕迹如影在心里，我娘回来了，大心到处飞腾行千里，就像候鸟的迁徙，因为有你才能找到我自己。心是执着的，爱如风不息。爱是闪烁的繁星，爱是路途的珍惜，忘却关系这执着的心，到处飞腾行千里，就像候鸟的